爱奇艺当家选秀节目《青春有你三》今传遭大陆广电局停播，原因竟然是因为目前排名第一的训练生于景天遭网友爆料，他的父母涉嫌经营非法生意。于景天曾在南韩参加热门选秀节目，止步20名，铩羽而归。时隔2年参加陆综《青春有你三》，连续多次排名第一，人气超级高。节目目前只剩下最后一次的决赛排名，挤进前9就能成团出道。就在于景天再次踏上总决赛舞台前，所属经纪公司发表声明，决定退赛，震惊各界。原来在4月29号时，大陆网友爆料，于景天的父母开办 KTV， 疑似非法经营，涉毒涉黄。随后，一个微博账号发表了唯一一篇的贴文，自称是于景天的妈妈，澄清早就退出经营 KTV， 并且在2008年就把该公司的股份全数转让出去，并强调针对网络流传的不实言论，建议委托律师处理，并积极协助调查，还原事情的真相。尽管如此，5月4号深夜，北京广电局直接下令爱奇艺暂停《青春有你三》所有后续的录制，节目组也发文表示坚决服从，令粉丝震撼不已。而这起事件也引发微博上大量网友批评于景天以及他的父母，更要求他退赛以示负责，直言不要毁了其他人的前程。